切，好。要下雨了，我妈叫我捡的那个芍药子，等下去种去的。我的放一根，还这么耍起来了。给大哥也做了一个。今天来蒸个芍，
哼！哎呀，盖子好紧，我都扯半天扯开。还有嫩子。嗯。哎，也是。你抓的蛮熟吧？嗯。我来打工腿。哼。走。